各位大哥，事情办完了，2本。大家好，我是临时班，今天我们就不搞门杆了，因为有很多粉丝大哥私信跟我说，叫我搞一期7星漂看看，问我会不会搞7星漂，所以今天我们来找一个地方用7星漂搞一下石斑和鱿鱼棒。这段时间要想钓大石斑的话，我们就找这种地方，这种深水区，水里面有很多那种大石头那种地方，我们就贴着那种大石头钓。这种地方的石斑很大，有时候还会有鱿鱼棒。话不多说了，我们先打个窝，准备开搞。就像这种地方，看到没有，水面很大一坨石头，我们就贴着这个石头打一把这种颗粒下去。这里水深的话，应该在2米左右。我们打好窝之后，等它发一下窝，我们就准备开钓。一般打窝半个小时左右的话就可以开钓了。今天我用的是7粒漂1号的7粒漂，钩的话我用的是双钩1号的锈钩，0.4的直线。铅呢，我是绑着这个8指环上面的，因为我钓鱼喜欢我自己的风格，所以用我自己的方法来钓。饵料的话，我们用的是面筋，我们先用面筋来试一下。来了，哦呦，哦呦，这个大，这个好大一头，哦呦，这种，咻，这个一个够嘴巴，有一个够屁股的这个大弯弓，来了，哎呀！各位大哥，就先不钓了，我得去民政局一趟，我先去离个婚，离了婚了我们回来继续钓。走吧，现在我们就开车去民政局。各位大哥，事情办完了，2本，短短12年的时间就经历了2段婚姻。第一段6年，第二段4年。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。这难忘的时刻，我们一定得和鱼儿分享。去吧！要想鱼儿钓得多，2个前期打中窝。各位大哥，今天的视频出现小插曲，明天我们继续。